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呢下一首歌，你猜看看是什么歌？你老实说哦，哈，你觉得他可爱还是我可爱？我可爱。你要说多可爱？很可爱。他说他很可爱。OK， 好，算了，好算了，好。那你知不知道学猫叫的最后一个结束动作是什么？是一个爱心，你有答对耶，耶、yeah! ！OK， 好。我是一个小猫咪，记得要爱护我哦。来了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你脸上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喵。往前走，每天都需要你的拥抱，珍惜在一起的每分每秒。你对我多重要，我想你比我更知道。你就是我的女主角。你看他们都已经跳起来了，你们呢？有时候我懒得像只猫，脾气不好需要张牙舞爪。观众朋友，我的尾巴有翘吗？看一下，有吗？往后，哎，猫耳朵转圈，一起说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哎呦喵喵喵喵喵，融化我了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为了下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喵喵喵。把你的爱心放在我们的胸口，看到旁边的小朋友要对他说什么？喵！说什么？喵！我听看看。喵！喵！从头。有时候小尾巴来了，懒得像只猫，哎呦，脾气不好需要张牙舞爪。我觉得根本就不用放音乐啊，他们很会唱呢。哎呦。准备了，我们要发出猫的声音哦，嘿，喵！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 喵, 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要撒娇吗？我的心呢？微笑，哎，脚勾起来，头抬起来，再一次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我听。观众朋友，你们也会唱了吗？你睡着，每天都贪恋着你的。要不要安口？要不要安口啊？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在你面前撒个娇，小猫爪，喵喵喵喵喵喵，我的心脏蹦蹦跳，迷恋上你的坏笑，你不说爱我，我就喵喵喵。又在讲哦，牛毛，牛讲哦，牛毛，哎。你怀里睡着，每天都贪恋着你的好，带着我们的爱分享给我们的爸爸妈妈，还有老师爷爷奶奶，一起学一声猫叫好吗？喵。